企业，今天为大家介绍一款防狼警报器。这一款呢，就是我们的 GL-L02，它有两种颜色，有蓝色还有粉红色两种颜色。这一款的警报声音高达120分贝。来，让我们听听看它的声音。这个拔起来，它的声音就会响起，只要把插销插回去，声音马上就会停止了。之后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可以参考我们下方的详细资料。谢谢大家。